一个43岁把酒当水喝的男人，偷偷喝了1个月的胖大海茶，老婆发现后一口气又拍了5袋。不仅仅因为他是血管的清洁工，能把血管打扫得干干净净，更重要的是，喝完整个人的状态都好了很多。你不用多喝，每天1包就够了。我也是在网上看到那个很火的刘立强，他说7天就能把血管堵塞连根拔出，就抱着试试的心态买了。没想到才第3天，淤堵就疏通了，手不麻了，头也不晕了，也不胸口憋闷了。真的推荐你们去试试这个。今天我要告诉大家一个天大的好消息，如果我不说，你还会继续到处找法子，不但钱花了还没效果，而且还会一直被病痛折磨，甚至一不小心命都没了，一辈子蒙在鼓里。其实早在抗日时期之前，我国就研究发现了治疗糖尿病的配方，而且是能够做到彻底根除的效果。只不过在后来日本入侵时抢走了，然后一直藏于日本博物馆内。如今这个方子终于问世，并且传回我国。根据上面详细记载，只需每天早晚泡一杯这个胖大海罗汉果菊花茶，坚持喝2个月，糖尿病自然就消失了，头也不昏了，就连看东西都比以前清晰了很多。后来我专门研究过这个胖大海罗汉果菊花茶，它简直就是身体的净化器，坚持每天喝2杯，1个星期以后，你就会发现不用几口的感觉就是这么爽。不管你被糖尿病折磨了多少年，7天之后你就会后悔为什么没有早点遇到它。经过中国国家医学研究院的报道，糖尿病大多是身体输尿管道糖原过高堵塞了，而这款胖大海罗汉果菊花茶可以帮助身体清理血管垃圾，平衡血糖，降低血脂。血糖6以上你就每天泡1杯，血糖11以上你就每天喝2杯，连天喝7天，你的血管要多干净就有多干净。手麻脚痛，疲乏无力，没有精神，尿频尿急，不用四处求人，也不用民间偏方，更不需要忌口戒酒，不用受苦，也不用你花大价钱。现在通过本条视频下单的都是享有优惠的官方赠品，买回去以后有任何不满意的，你都可以随时退回来，不用您花1分钱。福利可不是天天都有的，赶上这次做活动这么划算，可千万别错过了。那将是我最大的悲剧，没有了你，山和太阳星星都多余。我愿为你变成蛾，变成蝶，变成飞鸟，我飞向你，年年岁岁，暮暮朝朝，我飞向